据最新消息，韩综艺真人秀节目 EXO 的爬梯子世界旅行第三季回来了。这档综艺创造了最短时间内点击率突破2000万、最多点击率突破3500万神话的 EXO 的爬梯子世界旅行阵容形势将变得更加强大。相对的，有魅力的旅行观光地是基本。综艺节目将会通过成员们紧密的友情和命运的阶梯使旅行的乐趣倍增，会带给观众们多样的趣味和感动。据悉 EXO 的爬梯子世界旅行第三季将在今年4月公开，不得不说这幸福来得太突然了些。众所周知， EXO 现以金敏熙、金俊勉、张艺兴、边伯贤、金钟大、朴灿烈、杜敬秀、金钟仁、吴世勋等九名成员组成，都是大家一起看着成长起来的偶像。EXO 自2012年出道以来，一直都备受关注，同样的，这个组合也没有让喜欢他们的粉丝失望，一直都以优秀的音乐作品回馈粉丝，偶像和粉丝之间一直以来都相处得很融洽。第三季的 EXO 的爬梯子世界旅行节目背景环节还是相当有意思的，是一个完整的故事线，相信节目效果会非常有意思。网友看到这个消息也是激动不已，对期待的偶像呼声不断，不是吴世勋就是朴灿烈，但更多的还是期待看到 EXO 这个知名男子组合，期待队友们之间的相爱相杀的相处模式，光想一想就非常期待。看到 EXO 的爬梯子旅行第三季将要回归，很多网友都很好奇，这一季的节目会不会集齐所有成员呢？面对这个问题，相信只要主办方才会知道，毕竟每一位成员都有各自的工作与行程，能集齐所有成员当然会更好，你说对不对呢？再多的疑问与好奇，都没办法得到回应，那么，就静静的期待4月份的到来，到时候就会知道答案了，相信这一季的节目，一定会更加精彩有趣。